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民间故事惊心动魄。欢迎来到今天的话题，民间故事。男子深山睡觉，忽听窗外有异响，他抹上虎粪逃过一劫。明朝景泰年间，凤翔府临游县有个名叫靠山庄的小山村，村子里有个叫刘二牛的年轻人。刘二牛原本是从几百里以外的地方逃难到此地的。靠山庄民风淳朴，村民们看他可怜，便将他留了下来。因为紧靠滇山，靠山庄的人多以打猎为生。8、9岁起，刘二牛就跟着乡亲们开始进山打猎，长大后成了当地有名的一个猎户。打猎很是辛苦，既靠技艺也拼运气，猎人们也不可能每次都满载而归，10次下来能有5次就不错了。而刘二牛就不一样了，每一次上山他都会收获满满。难道说刘二牛的打猎技术比普通猎户强吗？倒不是，主要还是因为刘二牛有一项特殊本领——口技。口技是优秀的民间表演技艺，是杂技的一种。起源上古时期，人们用于狩猎，模仿动物的声音来骗取猎物获得食物。据历史文字记载，战国时期孟尝君夜闯函谷关的故事中，鸡鸣狗盗是最早将口技运用到了军事上。刘二牛虽说嘴比较笨拙，不会说话，但却能将各种动物的叫声模仿得惟妙惟肖，说是能达到以假乱真的地步，那是一点也不夸张。有了这项技艺的帮忙，刘二牛打猎的收获自然也就比其他人多了。技艺是把双刃剑，既能给他带来收获，但也能给他带来灾祸，关键看你怎么用它。一念成魔，这年夏天的一天，刘二牛和往常一样又进山打猎去了。很快他就进到了深山里。崎岖的山路上，一个年纪大约40多岁的中年男子正扛着一只打来的山羊，兴高采烈地往下走着。刘二牛认得此人，他也是附近村子里的一个猎户，名叫李大友。看到此人后，刘二牛赶紧闪在一旁打起了招呼：“李大哥，看来今天收获不错吗？”或许是已经很多天没有这么好的收获了，李大友得意洋洋地说道：“那是，想当年我也是附近有名的好猎手，只不过年纪有些大了。我打猎可全靠的是真本事，不像有些人靠的全是歪门邪道。”哼！说完，李大友把刘二牛晾在了一边，头也不回地走了。听了李大友的话，年少气盛的刘二牛很是生气：“我好心好意和你打招呼，你却话中带刺，你不是说我靠的是歪门邪道吗？今天我就让你见识见识歪门邪道的厉害。”想到这里，刘二牛看着渐渐远去的李大友，暗暗运气。猛然间，只见他仰天长啸一声，随即深山上空传来了一阵低沉的吼声。刹那间，林中百兽乱窜，林鸟惊飞。再看李大友，山路本来就崎岖，他又扛着一只山羊。听到这叫声后，李大友不由得吓了一跳，心中一害怕，脚下一打滑，瞬间就掉下了山崖。看到李大友掉下山崖后，刘二牛慌了，本来就是想吓唬他一下子，谁知道他却掉了下去，这该如何是好？他赶紧来到李大友掉落的地方看了下去，谷底杂草丛生，从上面根本看不清底下的任何动静。山崖不算太高，估计人没事。想到这里，刘二牛不由得放下了心：“你不是不服气吗？怎么样？见识了吧？”哼！几天以后，刘二牛从其他的人口中得知，李大友在打猎途中不幸坠下山崖死了。得知这个消息后，刘二牛惊呆了，因为一句话，因为一时冲动，竟然闹出了人命。从此以后，刘二牛发誓不用口技。
因为存了侥幸的心理，刘二牛并没有把事情的真相告诉别人，而是把它隐藏在了自己的心中。安葬李大有的时候，刘二牛没有前去，他怕自己控制不住，他一个人躲在山里，朝着李大有坟头的方向默默地磕了几个头。几天以后，刘二牛又进山打猎去了。没有口技的帮忙，猎物很难打到。眼看日头已经偏西，刘二牛便急匆匆地朝着山下走了回去。下山途中，刘二牛遇到了一个7、8岁的小孩，孩子衣衫褴褛，满脸灰尘，正在路边挖些树根来充饥。看到小孩的样子，刘二牛马上想到了小时候的自己，于是就把自己随身带的干粮拿了出来，递给了小孩。看到干粮后，小孩已经红肿的双眼瞬间来了精神，一把抢过干粮就大口吃了起来。刘二牛问道：“小孩，你家大人呢？”小孩看了看刘二牛没有作声，却流出了2行热泪：“我娘早就死了，前几天我爹也死了。”刘二牛心中猛地一惊：“你爹是谁？”小孩哭着说道：“李家庄的李大有。”听了小孩的话，刘二牛顿时僵在那里，眼前这个可怜的小孩竟然是李大有的孩子。看着这个孩子，刘二牛说不出的难受，怎么办？想了一会儿，刘二牛问小孩：“你叫什么名字？”小孩说：“我没有名字，我爹叫我来宝。”刘二牛说道：“你看你是一个人，哥哥我也是一个人，以后就跟着我吧，我管你吃喝，把你养大，你看这模样。”听了刘二牛的话，来宝的脸上露出了不可思议的表情。过了一会之后，他点了点头。杀父之仇，因为发过誓，自从李大有死后，刘二牛就再没用过口技来打猎，猎物少了，他的生活也渐渐窘迫起来。即使这样，刘二牛也没让来宝饿过一次。每次有了吃的，他都是先让来宝吃，等来宝吃完以后，还有剩的他就吃点，没有剩的他就饿肚子。或许他这也是在为自己赎罪吧。日子虽然过得艰苦，但两人还是相依为命地走了过来。转眼间，时间已经过去了10年。这一天，刘二牛又带着来宝进山打猎了。随着年龄的增长，来宝从其他人的口中得知了刘二牛有这个特殊的本领，于是这些日子以来，来宝一直在纠缠着刘二牛要向他学习口技。一说起口技，刘二牛的心里就会想到李大有。对于来宝的这个要求，刘二牛毫不犹豫地回绝了。然而来宝并不死心，刘二牛越是不肯，来宝就越是痴迷。为了这，两人不觉间悬生出了芥蒂。在来宝的纠缠下，刘二牛只好选择了退让，于是就把这项口技传授给了来宝，有了自己的前车之鉴。在传授给来宝时，刘二牛特意嘱咐来宝不能用这个来伤人。一心想学到口技的来宝不假思索就答应了下来。来宝也真是学口技的好苗子，时间不长就学到了不少真东西。尽管与刘二牛比起来还相差很远，但至少能用来打猎了。有了这项特殊的技艺，来宝打猎的收获明显的多了起来。3年后，在刘二牛的张罗下，来宝成了家。看着来宝有了属于自己的家，刘二牛的心里宽慰了不少。为了给来宝成家，刘二牛就把自己的房子给了来宝，他自己则在山里面盖了一间茅草屋生活了下来。尽管不在一起住了，但因为两人每天都相跟着进山打猎，隔上几天，来宝还会过来和刘二牛住上一晚。来宝的成家看上去丝毫没有影响两人的感情。最近一段日子以来，来宝却突然不来了，等了好几天也不见来宝上门，刘二牛的心中不由得挂念起了他。
于是刘二牛决定前去看看他。刚出门，来宝的妻子张氏就急匆匆地走了过来。见到刘二牛后，张氏哭哭啼啼地说道：“刘大哥，你赶紧去看看吧，这几天他不知道怎么了，啥事也不干，就在家里一个人喝闷酒，真是急死我了。”听张氏这样说，刘二牛的眉头不由得皱了起来。来宝什么时候学会喝酒了？难道是遇到什么烦心事了吗？简单安慰了几句张氏后，刘二牛就赶紧来到了来宝家。还没到院子里，刘二牛就听到从院子里传来了来宝的哭喊声：“爹啊，你死得可真冤呐！”一听到这，刘二牛的心里马上涌上了一丝不祥的预感。尽管这么多年过去了，但李大有的死一直都是他心里难以解开的心结，而这些年他始终不敢对来宝透露半点关于李大有的死因。但事情总有大白于天下的那一天，世上就没有永远的秘密。既然瞒不下去，那就如实相告。定了一回神，刘二牛走进了院子里。此时李大有正坐在门槛上哭喊着。看到刘二牛后，来宝的眼中只有仇恨。他晃晃悠悠地站了起来，冲着刘二牛嚷道：“你是谁？为什么来我家？”张氏赶紧劝道：“我看你是不是喝醉了，连刘大哥也不认识了吗？”来宝一把推开妻子，用手指着刘二牛道：“刘大哥，他配得上这个称呼吗？他就是害死我爹的凶手。我说怎么你会这么好心收留我？你要偿命！”说完，来宝从院子里抄起一根木棍，就朝着刘二牛砸了过来。奇怪的是，刘二牛并没有躲闪，脑袋上硬生生地挨了一棍子。只听扑通一声，刘二牛仰面倒地晕了过去。见刘二牛倒在了地上，来宝似乎有些被吓住了，呆在原地不知所措。愣了一会儿，他把棍子一扔，转身怒气冲冲地进了屋子。也不知过了多久，刘二牛醒了过来。张氏见此，赶紧上前把刘二牛扶了起来。此时天色已经完全暗了下来，刘二牛摸了摸脑袋，叹了口气，走出了屋子，朝山里走去了。常言道，世上没有不透风的墙。尽管刘二牛隐藏得很深，但他用口技学老虎叫把李大有吓得掉下山崖的事情，还是被人们知道了。得知这个消息后，来宝起初并不相信，一边是杀父仇人，一边是救命恩人，如何取舍？他陷入了深深的绝望中，只能每天借酒浇愁。刘二牛上门后，来宝再也忍耐不住，于是就打了刘二牛一棍子。虽说挨了一棍子，但刘二牛并没有怨恨来宝，换作是他，下手可能更重。这件事情以后，来宝再也没有来找过刘二牛，两人成了陌生人。火上浇油，1个月之后的一天傍晚，来宝的邻居李三狗过来串门来了。李三狗和刘二牛年纪相仿，虽然两人是邻居，但因为一堵墙的问题，刘二牛和李三狗就闹了意见，两人还曾经大打出手，从此两人成了仇家。因为刘二牛和李三狗闹架的时候，来宝年纪还小，并未参与其中，因此对于李三狗，来宝并没有像刘二牛那样当作仇人。相反，自从刘二牛搬出去以后，来宝和李三狗不经意间走得近了。这天，来宝的妻子张氏恰好因为有事回娘家去了，家中只有来宝一人。来到来宝家时，来宝正在炕上呼呼大睡。李三狗把来宝叫醒后说道：“小兄弟，这段时间怎么不见你上山打猎了？”来宝说道：“哎，哪有心思打猎？怎么了？和老婆吵架了吗？”李三狗关切地问道。来宝摇了摇头：“
李三狗又说：“这样吧，你还没吃饭吧？正好你嫂子今天也不在家，我家里还有点酒肉，我拿过来，咱兄弟两个好好的喝上一壶，怎么样？”见来宝没有拒绝，李三狗便回家取来了酒和肉，两人便在来宝家里喝起了酒。因为心里有事，来宝还没等李三狗劝说，就拿起一壶酒灌进了肚子里。李三狗见状，赶紧说道：“哎，小兄弟，你这是干什么？”来宝依旧没有作声。李三狗又问：“我在家里每天都能听到你哭，是不是遇上烦心事了？说出来，让哥哥给你参谋参谋。”听了李三狗的话，来宝还是没有言语。片刻之后，他竟然趴在桌子上嚎啕大哭了起来，边哭边说：“我拿苦命的爹呀！”看到来宝的这副样子，李三狗的脸上不由得露出了一丝冷笑。由着来宝哭了一会之后，李三狗说道：“最近怎么不见你大哥来了？我和你大哥虽说曾经闹过矛盾，但我心眼里还是挺佩服这个人的。说实话，你们两个非亲非故，这么多年他照顾你长大，还给你娶妻成家，换作是我肯定做不到。来，陪我喝一杯，这杯酒咱们敬你大哥。”怎么听李三狗都像是有意为之，不说刘二牛还好，一说起他，来宝的眼中顿时冒出了怒火。别说了，来宝激烈的举动似乎把李三狗吓着了。李三狗结结巴巴地问道：“怎么了？哥哥，我那句话说错了。”有了这个引子，来宝马上打开了话匣子，顿时把刘二狗和他的恩怨全部说了出来。听了来宝的哭诉，李三狗顿时僵在当地。你以为他是真的不知道吗？错，来宝知道刘二牛无意中害死李大有的事情就是刘三狗散播出去的。李二狗露出不可思议的神情说道：“不可能吧？是不是你听错了？”来宝咬牙切齿地说道：“我已经找他问过了，就是他前的，就是他害死了我父亲。”李二狗又说：“不管事情是不是真的，已经过去这么多年了。再说这些年他对你也有恩，你就认了吧。”来宝依旧气呼呼地说道：“忍？杀父之仇你能忍吗？”李三狗摇了摇头。来宝又说：“这不就成了吗？你不能忍，我也不能忍。”见自己的目的达到了，李三狗便莫再接这个话茬，于是就又劝起了酒。很快，来宝就喝得酩酊大醉。从家里出来后，李三狗的脸上露出了常人难以察觉的微笑。没错，这一切都是李三狗搞的鬼。自从他和刘二牛打架之后，他就一直怀恨在心，总想着找机会报复刘二牛。无意中听说李大有的死因后，李三狗便计划拿这点事情做点文章。他知道来宝这个人办事鲁莽，便假借劝说来宝不可冲动的旗号，实则是要激发来宝的怒火。逃过一劫，第二天晚上，一个黑影悄悄地来到了刘二牛的房子跟前。来到房子前后，黑影解开了随身带着的一个包裹，从里面拿出了一些东西，放在房子四周后，便悄悄地躲了起来。自从那天回到这里以后，刘二牛就一病不起。这几天虽说已经好了不少，但依旧昏昏沉沉的，天一黑就睡下了，对外面的动静是毫无知觉。就在他沉睡之际，一阵嗷呜嗷呜的叫声响了起来。尽管已经睡住了，但刘二牛对这些叫声很是敏感，一听声音，一股不祥的预感顿时涌上心头。他赶紧起身夺门而出。门外一股浓烈的血腥味扑鼻而来，他低头一看，门前散落着不少动物内脏。就在他疑惑之际，一阵震耳欲聋的声音从不远处传了过来。他凝神静气仔细分辨一听，不好，
是狼群。他赶紧撒腿朝着深山里跑了进去。就在他刚跑出去不远，10几只狼来到了房子跟前，把房前屋后的那些东西吃了个精光。这还不算完，狼群又进屋子里仔细搜索了一番。从屋子里出来后，为首的一头狼眼中闪着蓝光，竟然冲住刘二牛逃跑的方向追了过去。很快，刘二牛就察觉出了不对劲，听着后面狼群追过来的声音，刘二牛绝望了。就在这时，一阵臭味传进了他的鼻子里，他低头一看，脚底下有团黑乎乎的东西，伸手一摸，原来是老虎粪便。以前碰到粪便是躲着走，今天现了这东西，刘二牛却是喜出望外。他赶紧抓起一把粪便抹在了身上。就在他刚把粪便抹好，狼群就追了过来。或许是闻到了老虎的味道，狼群并没有追上前来，而是在远处观望起来。见此，刘二牛又使出了他的绝技，仰天长啸一声，随着一声低沉的吼声，狼群四散逃窜而去。随着狼群的离开，死里逃生的刘二牛瘫倒在地。谁要害他？其实这一切都是来宝所为，那个黑影就是来宝，而狼的叫声也是他发出来的。第二天早上，刘二牛又回到了屋子里。刘二牛住的地方本来也就是间茅屋，被狼群一折腾，茅屋已经不能住了，他只好离开了这个地方。第二天下午，来宝悄悄地进了山，来到了茅屋，他要看看刘二牛死了没有。茅屋已经塌了，刘二牛也不知所踪。看着眼前的一切，来宝的心里五味杂陈。孩子不见了，又是1年过去了。这1年，来宝和张氏已经有了孩子。来宝上山打猎，张氏在家看护孩子，一家子倒也过得平安祥和。这期间，张氏也曾问起过刘二牛的下落，但都被来宝搪塞过去了。从来宝口中得知刘二牛的消息后，李三狗大喜过望。这一天，李三狗又来到了来宝家，不过这一次他不是来和来宝喝酒的，他是来和来宝说房子的事情的。房子？什么房子？来宝疑惑地问道。李三狗笑着说道：你说什么房子？实话告诉你，你住的这间房子地皮还是我的呢，你看，这不是地契吗？说完，李三狗从身上拿出了一张地契，来宝不识字也就没有接过来看，只是说道：这间房子是刘大哥留给我的，怎么成了你的了？李三狗说道：什么刘大哥？实话告诉你吧，他以前也是占住我的地盘，只不过他这个人不讲理，他非要说成是他的。行了，别多说了，要不你从这里搬走，要不就把它买下来，怎么样？来宝顿时火冒三丈，你少拿这张地契说事，说不定地契也是你自己做的。哼，我就不搬，看你能把我怎么样？李三狗说道：这样吧，咱们好说好商量，要不你把刘二狗找来，咱们三照对面把这件事情说清楚，怎么样？一听说要把刘二牛找来，来宝顿时不吭声了。见来宝不答话，李三狗又说了几句，就冷笑着离开了。此后一些日子，李三狗又多次上门要来宝交出房子，但来宝不肯。最后一次，来宝还把李三狗打出了家门。这天白天，张氏因为有事出去了一会，家里只剩下来宝和1岁多的孩子。来宝又喝酒了，正躺在炕上呼呼大睡，一旁的孩子也正在熟睡之中。就在这时，他家院子的墙头上悄悄爬进来一个人，那人悄悄溜进屋子里后，把正在熟睡中的孩子抱了起来，很快就溜了出来。对于身边发生的一切，熟睡中的来宝根本毫无知觉。过了一会儿，张氏回来了，见孩子不见了，
赶紧把来宝推了起来。来宝起身一看，傻眼了。随即两口子就像是发了疯似的找起了孩子，但孩子就像是从人间蒸发了一样不见踪影。没错，孩子就是李三狗偷走的。上次找来宝挨了一顿打，李三狗怀恨在心，就有了利用孩子报复来宝的想法。当天傍晚，已经好几年不见踪影的刘二牛突然来到了来宝家。回到家后，来宝依旧是那么冷淡，但刘二牛却丝毫不在意。他已经从别人口中知道了来宝孩子丢失的事情。对于他来说，毕竟来宝的父亲因他而死，就是来宝对他再有怨恨也情有可原。问清楚来宝和李三狗的恩怨以后，刘二牛叹了口气说道：“不用问，肯定是这家伙搞的鬼。孩子肯定是他藏起来了，可要是咱们贸然闯进去，孩子难免会受到伤害，看来得想个两全其美的办法了。”此时的来宝已经没有了主意，刘二牛说什么他就怎么办。刘二牛又问：“李三狗家里有人吗？”来宝摇了摇头。“那你知道他经常去哪里吗？”刘二牛接着问。来宝说道：“村外有间破房子，有时候李三狗会叫上人去那里赌博，我白天还去那里找过，他不在。走，咱去看看。”刘二牛说道。说完，刘二牛就走出了屋子。来宝或许还对刘二牛有些成见，还在犹豫不定。一旁的张氏说道：“你呀，赶紧跟着大哥走吧，他能害你吗？”一念成佛，很快两人一前一后就来到了村口的破房子。进去一看，房子里空无一人，两人便失望地从房子里走了出来。刚走到门口，一个人哼着小曲朝这边走来了，两人赶紧躲在一旁，朝着那人看了过来。尽管天色很黑，但从那人的身形上，刘二牛还是认出了那人就是李三狗。来宝年轻气盛，马上就要冲出去和他理论个明白，但却被刘二牛一把抓住了。等了一会之后，刘二牛悄悄地溜到了窗户底下，一个人开始了他的表演。屋子里的李三狗此时正沉浸在报复了来宝之后的喜悦之中。他抱上孩子以后，就把孩子放到了一个赌友家里。刚才他就是去了那里看了看孩子的情况，因为他和另外几个赌友约定今天晚上要在这里赌上一场，所以他就先来到了这里等着赌友上门。就在这时，屋外突然传来了一阵脚步声。听到脚步声后，李三狗趴在窗户上看了看，屋外漆黑一片，什么也看不到。难道是耳朵出问题了吗？李三狗的心中很是疑惑。就在他刚坐好之后，脚步声又响了起来，伴随着脚步声，还有两人的对话声。其中一人说道：“就是前面这间房子。”没错，另一个声音响道：“你说这阎王爷怎么好端端地又要让咱们把李三狗抓来？我看他至少还有10年阳寿。”先前那个声音再起响起：“你不知道，李三狗这个人平日里尽动些坏脑筋，这不，今天白天又把来宝的孩子给藏起来了。阎王爷知道了以后很是生气，就派了咱俩过来，要让他到地府里说个明白。”此时的李三狗已经被吓坏了，屋子外面明明没有人，却有说话声传过来，莫非真的是鬼吗？一想到这，他吓得尿了裤子。就在这时，有一个声音响了起来：“李三狗，你别藏了，我已经知道你藏在里面了。你说你能逃得过阎王爷的法眼吗？”李三狗跪在地上磕头捣蒜地说道：“阎王爷饶命！阎王爷饶命！小的错了，我这就把孩子送回去。这时候再把孩子送回去已经迟了，拿命来吧！”话音未落，一阵哗啦哗啦的镣铐声就传进了屋子里，李三狗顿时吓得屁滚尿流。
就在这时，一个声音响起：“要不这样，要是他能把孩子送回去，咱们就给他求求情，你看怎么样？”听到这，李三狗马上哭着说道：“鬼大爷，我这就把孩子送回去，求求你饶过我一条小命吧。”说完，李三狗连滚带爬地从屋子里出来了，随即消失在夜色之中。看到眼前的一幕，来宝惊呆了。李三狗走后，刘二牛从窗户底下站起了身，说道：“口技既能害人，也能救人，关键看用他的人。善恶只在一念之间，一念成佛，一念成魔。走吧，回去等着吧，一会孩子就回家了。”不久之后，李三狗把孩子送了回来。此后，李三狗再也没有前来纠缠来宝一家。那他真的遇到鬼了吗？非也，刚才那一幕都是刘二牛的口技。经过这件事情，来宝和刘二牛的关系又恢复到了原来的样子，一家人和和美美的生活了下来。故事来到就完了，你们以后看完这故事，我希望可能给您带来收获。如果您喜欢我分享的内容，您在下方留言，记得要订阅加分享。谢谢您已经看，下期您视频见，再见。